来看国际消息，以色列甲哈马斯签署头一阶段的停火协议，自这协议生效到今这2日啦，已经有50万人返去加沙。经过长时间猛烈的轰炸甲战火，原本的家园早就是一片如苍苍。停火协议生效了后，以色列军队开始撤离，巴勒斯坦人早简单的行李返去甲拍远的家园。والله تعبنا كثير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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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والحمد لله لقيت اهلنا راجعين على غزه。加沙走廊民防机构指出，为70天火生效以来，已经超过50万人返去加沙市。不过对居民来讲，厝早就已经是外国市stra中间的考验才大开始。ولا بندري وين ضارنا ولا بنعلم كلها رمل بس ركام كلها يا خالد。停火协议达成内容包含以色列应该释放250个巴勒斯坦犯人，甲伫战争期间被掠1700多个加沙居民。哈马斯爱伫上班72点钟交出村的48个以色列人质无论生死，数千个以色列人伫特拉维夫的街路庆祝。2 years we are waiting for this day, for this moment. It's very, very exciting us. All of us feel happy for the family, for the hostages. That's finally, we hope, finally we will see him. 根据加沙卫生部门统计，为自2023年10月初7以哈战争以来，加沙地带巴勒斯坦人死亡人数已经到67682人，也有17万人受伤。高算即马每日有数百台卡车进入加沙，运送食物甲医疗援助。记者综合报道。